林雪农是我想要步入婚姻的对象。是我，怎么了？都怪你！现在我的邻居还有多年不联系的朋友，全部都来问我，问我你的消息。我说的都事实。那是我跟你之间的事情啊，不需要让外人知道。这下好，所有人都知道。你要放弃你的原则吗？愿意放弃我的原则，你也放弃。我有急事儿。要我陪你一起去吗？是我租客的事情，我自己去就好了。我们下次吧。